山上其他物，白线可以看到三条、四条、五条，最远的就是视及所缘，视及最远的地方就是五条白线，给我估计也就是20米吧。白茫茫一片，啥感觉，兄弟？上坡，满载，现在时速40公里每小时，油门不能说踩到底吧，已经差不多了。这就是加拿大 BC 省的3号路，爽不爽？惬不惬意？现在时间早上9:10。小鸡不尿尿，各有各的道。我就是个普通人。为啥我是个普通人？哎呀，车钥匙有没有拿？应该拿了。哎，好了，现在呢，我就跟你这样说吧。我们之所以是因为大多数都是普通人，就是因为一个什么？我们不知道自己的道在哪儿。人小鸡，哎，对吧？人家不尿尿，我各有各的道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道在哪里？我们如果有一天之所以是普通人，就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的道在哪儿。如果有一天我们知道我们的道在哪儿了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知道你是谁了，而你知道你真正你自己是谁了，那你就不再是普通人了。比如我现在看到没有，停个车吃个饭，如果在这个地方，现在我在曼尼托巴，曼尼托巴大正路间，我找了一个面馆啊，叫金龙啊。据说呢，这面馆呢，哎呀，我的妈，吓死我了！我操，哥呀，我操，是我是我，你要把我吓着了，兄弟！我先跟粉丝打个招呼啊，刚遇到。哎呀，兄弟们，你说我这是老鼠过街的，人人喊打。你看我把车就停在烧饼子旁边了啊，为什么呢？其实只要有个地儿能让你停车，我不挡任何人的道呢，吃个午饭我就走了。这是按守规矩的啊，相当守规矩的开法啊。所以说了，大家明白了吗？如果你不想成为普通的我，如果讲你不想成为一个普通的人，那一定要找到属于自己的道，找到自己属于道，问清楚自己是什么。就是说，一朝悟道，见真我，方知今日我是我。走了走了，进去。开吃开吃开吃，你们不是喜欢看我吃吗？我没事干，我不能找同一个地方吃啊，对不对？走走走走走，进去。哎，怎么称呼？哎，你好，你拍视频的话，坐在里头比较安静一点。没事。这帮一下面会声音会很吵。是吗？下面声音会很吵。机器会很吵。啊，没事，我就。因为里头现在没有里边请里边宽敞是吧？哎，行，老板跟我说了，里边请里边宽敞，走，咱去里边去。哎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西安特色小吃和面，这次呢我点的是牛肉汤面，要的是细面，外后再来一个腊肉汁肉夹馍，剩下我就给大家什么洗手，把大家摆好位置，开吃。面上来了，兄弟们。但是我没有看到筷子，这时候我会叫声服务员。服务员，咱家有喂饭服务没有？没有。那你就帮我拿上筷子呗。服务员说了没有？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没事没事，我以为咱家有特殊服务呢。好，我那牛肉，我那肉夹馍马上过来。好嘞。兄弟们，还是那句话，我吃面啊还是太烫，我凉点再吃。但是不管了，我还先来口汤吧，看看汤怎么样。我是不是应该有点辣椒呀？
我觉得买点辣椒比较好。多谢兄弟，你有没有辣椒？辣椒有没有？辣椒有，辣椒油。啊，可以，给我来点辣椒油行吗？你那个手套需要吗？啊，不需要，不需要。我是粗人，从来不戴套。哎，肉夹馍来了，兄弟。这年头吃啥肉夹馍都需要带套的吗？哦，这，我发现我忘了跟他说了，结果啊，他全部都没给我加辣椒进去，兄弟们，我得自己加。但你知道吧，人啊容易懒，我自己一加呢，就不愿意加了，因为我身上有辣椒。说实话，他家的肉夹馍可以。既然吃过对吧？我给大家真正比划比划，这辣椒该怎么吃。肉夹馍，辣椒，加点辣椒可以。哎，那真可以啊！兄弟们，你们学到了吗？我现在是一个人吃饭啊。这拉面的量啊，可以。这拉面呢，这个细度啊，也不错。汤吧，中规中矩，没有任何特色。有可能是我跟人家说走鸡精走味精，把所有的精都走了吧。结果倒好，估计把精华也给我走了。所以说我这碗面没有什么精华。哎，但是我吃的得劲，为啥？能感觉到舒服啊。来，给大家看看这牛肉吧。它的牛肉啊，整个一块牛腩，有肥有瘦。这个肥牛腩呢，我是真是吃不下去啊。但是万事蘸着辣椒之后往下顺，哦，我是真顺不下去那肥油啊。为啥？因为我已经吃了三块了，第四块肥油吃了我就直接就头晕眼花了啊！如果喜欢吃肥牛肉的呢，可以。但我是我肠胃太轻啊，真吃不了。那还有一块，这块呢瘦的就比较多了，我们可以啊慢慢享受了。哎，可以能接受。看来有时候啊不要强迫自己，为什么？因为这牛肉每次吃的时候，我都每次强迫自己。有些遇到一些肥牛的时候，不是每个肥牛啊我都能吃，是吃完三口之后呢，我就吃不下去了。
他们员工餐开餐了，我觉得那个比较好吃。得，貌似有个大问题，人家把我请到礼物雅间了，说拍视频安静。我喜欢这么弄，人家不安静，结果把这员工地儿给整了。赶快吃完撤退吧，我连脸都不敢在这儿待着了，所以说人把我当座上宾。肉夹馍，他家辣椒不错，辣椒不辣，也不麻，但是很香。真的呢，我快吃完了，给大家打分啊！我吃饭啊，从来不考虑性价比，只管好不好吃啊。他家的这个牛肉馍，建议大家过来尝试一下。这面啊，拉的不错，汤底呢，一般。建议大家下次过来吃的时候呢，可以不点我这个牛肉汤面，如果这个店主也看到了我的视频呢，我希望店主呢对牛肉和这汤进行一下改进。既然是汤面，我们是来冲着汤来的。汤呢，一口一口喝，因为是没有精的，给我感觉啊，生抽加开水，我吃的感觉啊，我但是不是人家店家的真正感觉，我吃的感觉就是这感觉啊。但是，兄弟们，评价归评价，总要有颗感恩的心去吃任何一顿饭菜。仔细想想，我在路上多可怜。但是再怎么可怜，我不能降低我做人的标准。半个小时，消费28，吃饱喝足，我们出发。